现在这个时代，你不要说是书了，无线的录音带、无线的录影这些存档，在这个网络上，你怎么看也看不完，对不对？就说你这辈子不睡觉也看不完。现在是一个知识爆炸的时代，但是我们在选择啊，就是因为我们时间不够，所以我们在选择的时候就很重要。而我们在吸取知识的那一刹那，我们要想，我们吸取的方向是什么，能够帮助我们今生到达的那个目的地又是什么？所以这个要想清楚。比如说书展啊，或者是什么样的一个机缘下，你只要进去看，每本书都好，是没有一样东西不好的。所以可以拿一车的书，但是回去会不会看？不会看，因为你一看到那么多书，你已经累了。你想说我会看，会有一天看，什么时候不知道，先放着。所以一晃又10年。